台中一中商圈每到假日总是人山人海，到底人有多多？根据统计，现在已经打败逢甲夜市，成为台中热门景点的第一名。根据交通部观光署统计，去年112年一月到十月底，台中累积造访人数最多的景点是一中商圈，总共吸引784万人次，甚至还创下单月79万人次的纪录。第二名则是逢甲夜市，有562万人次造访。至于第三名是草悟道，一共吸引了556万人次。第四名到第十名有力宝乐园、大坑步道等知名景点。以往提到台中逛街首选就是一中街对决逢甲夜市，一中街就在台中一中门口，加上补习班林立，一直都是国高中生以及大学生爱逛街吃美食的好地方。逢甲当天那时候的全盛时期的一些水准，大概应该有六七成的水准，40到50是都是属于外国客或者是国内外观光客。至于逢甲夜市，疫情前以及解封后都吸引不少外国以及外地游客打卡拍照，年龄层从大学生到出社会新鲜人，加上营业时间比一中商圈晚，这次统计却被一中街打败了。TVBS 新闻，陈其君、许佑翔，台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